只与你愿相伴，新的篇章与你开启，在同个世界，同一片天空下相遇。你谁呀？你怎么进我们男生宿舍呀？哎，这是在哪儿啊？我是在做梦吗？男生宿舍？我不知道。今天好像是突击检查，你是来查卫生的吧？哦。不过你怎么都查到张宇博身上去了？还查得这么仔细，你胡说什么啊？你没有。你到底是谁？你到底来干什么？这不是我在图书馆寄的那本漫画手稿吗？难不成我真的进入莫比乌斯环的平行世界了？那现在是哪一年？哎，雨博，别这样。再怎么说，人家也是女孩子嘛。行，找宿管办。哎，你们干嘛呢？哎，你是怎么进来的呀？我也不知道。我知道，他是检查卫生的。对，我是检查卫生的。蒙谁呢？生活部的那批学生早就走了，你到底是干什么的？张一博，他怎么进来的？这得问您吧。啊？问我呀？在我眼皮底下，一只苍蝇都飞不进来，更甭说一大活人了。你那点小九九，我早就弄清楚了。你俩是不是谈恋爱？我不认识他。我认识你。你是清北大学心理专业的学生，家住浙江丽水，1978年出生。哦，对，你还是摇滚乐的主唱成员之一呢。你闭嘴！老师，我真不认识他。我认识你。哎，对，你们俩这跟我唱双簧的是吧？跟我走啊，跟我走。姓名？小九。我问你本名呢？林九九。年龄？20。是他带你进来的？不是。哪个系的呀？今天是1999年9月20号啊！我问你是哪个系的呢？没问你今天是几号，你别跟我这装糊涂。嗯，中文系。啊，中文系，王大力老师，我就说嘛，新来的老师。一会儿啊，我带你去王老师那边，你们在宿舍里搞这种事情，性质是非常恶劣，按校规校纪，那是要开除学籍的，知道吗？老师，没那么严重吧？你的事儿，我一会儿再跟你掰扯。老师，我错了，我以后再也不敢了。要不你打我吧。我承认，是我带他进来的。要开除就开除我吧。嘿，这臭小子还真像个爷们儿，有点我当年的风范。谢谢你啊，张玉博。你别误会，我帮你只是不希望看到你被开除学籍，毕竟大家考上清北大学都不容易。我希望你以后别再来骚扰我。我不管你是怎么知道我玩乐队的事儿，但我希望你不要说出去。哎，我是从你漫画书里看到的呀。不过，为什么书里的你给人感觉这么孤僻呀？有病！
张玉博，我告诉你啊，你过段时间可能会失踪。你才失踪呢，神经病吧你！张玉博，你一定要听我的，你一定要好好保护你自己啊！小九，别再跟着我。张玉博，我知道你最喜欢的乐队是黑豹乐队，我还看过你的漫画呢。我们在同一个宿舍住了一年了。走吧，怎么了？大考，我觉得会考这道题，咱们背一下。要是不考呢？九八九九。哇，我在这儿也要零九九。小灵通哎，这可是古董级别通讯工具。这不是最新款吗？咱都在用啊。男朋友啊，你还我！哎，大叔和小萝莉，什么大叔和萝莉啊？哎，你可真够前卫的呀，在我们那个年代才流行大叔和小萝莉呢。刚才那个人是我们新来的语文老师王大力。王大力，嗯，就是那个王大力呀、啊。没想到你居然喜欢王老师啊！哎，等一下，你们难道不觉得小九很奇怪吗？连自己的语文老师都不认识。嗯，他刚才连我们俩都不认识了，真的。我得回去。哎，哎，这不是才刚回来吗？复联里面说过，莫比乌斯环时刻都在变。万一我要是回不来，不就可惜了这次时空之旅的机会了吗？嗯，我得留点纪念。你们仨找我什么事儿？玉博啊，嘴唇触碰嘴唇的一瞬间，啥感觉？实在放不下的。